所呢加事物或者是植物、啊、就是非动物、啊、不会动的东西、啊、非动物我们可以把它解释成非动物、啊啊、除了动物之外比如说、植物矿物、啊、或者是东西我们都用あります来表示、啊、所以要 做一个区隔好，那就是说在什么地方有什么样的事物哈，或者是东西，或是植物啊、哦。好，我们看一下例句。私の部屋に机があります。我的房间有桌子。那机不是动物哈，非动物，它是一个东西，好，不会动的，所以用あります。時間に何がありますか？レストランがあります。哈，地下室有什么东西呢？有餐厅哈，好那 restaurant 哈是指东西哈是指非动物的东西啊。那我们疑问句哈疑问词用 nani 哈 nani 是指东西嘛哈东西的疑问词所以用 nani。好，那 nani 加 alimas 是表示啊、有什么样的事物或者是植物。好，那 nani 加上一个句型教过 ，nani 加 imas 是指有什么样的动物。好，这个同学要做区别哈。好，時間に何がありますか？レストランがあります。好，地下室有什么呢？有餐厅。好，我们看下一句。公園に何がありますか？公园里面有什么东西呢？木とベンチがあります。有树木和椅子。好，我们看下这个图哈。这个木，好，就是树木。那 bench 呢，就是指长条的凳子哈，从英文的 bench 那个地方来的。好，所以问说，公园里面有什么样的东西呢？存在着什么样的东西呢？好，有树木和椅子。好，那一样用 to 来连接，表示和。好，那请同学写一下练习 B 之一。都是在什么地方啊？那如果你要。正确的更详细的讲在什么地方的什么位置好那这时候要怎么办呢我们就把地方好加一个 no 后面加一个位置那什么叫位置呢比如说上面下面左边右边这个叫位置好比如桌子的左边桌子的右边好或者是房子的前面房子的后面这个叫位置好那看位置的名词有哪一些啊上上面下下面 ，my 前面 ，ushiro 后面 ，migi 右边 ，hitari 左边 ，naka 中间 ，soto 外面 ，tonari 隔壁 ，chikaku 附近 ，aida 啊两者之间。好，那我们看把地点啊加 no 加位置，好，那后面再加 arimasu imasu 你就可以更。正确的讲出那个东西在什么地方。好，我们看一下例句。机の上に写真があります。啊，桌子上面有照片。好，那机の上，好，这上是上面，好，桌子的上面有照片。那这个写真呢是指东西，所以会用あります。好，我们看第二句。部屋の中に女の子がいます。房间的里面有女孩子。好，那黑呀，房间，那卡是里面哈，房间的里面有女孩子，女孩子是人，所以后面用 います。郵便局の隣に喫茶店があります。啊，邮局的隔壁，好，隔壁指左右哈，邮局的隔壁呢有咖啡厅。那咖啡厅呢，也指东西哦，所以用あります。好，咖啡厅是指非动物哈，非动物的话我们就用あります。男の人と女の人の間に猫がいます。啊，女人跟男人跟女人之间呢有猫哈。那間是指两者之间嘛，所以用と哈，男生跟女生之间有一只猫。好，那猫是动物呢，我们就用 imas。好，请同学写一下练习 B 之二。
什么什么鸭，什么什么纳豆，好，那这两句型呢，哈，表示东西的列举，比如说很多东西，那我举两个或是三个来做代表，好，就用这个句型哈。那这个中文翻起来是什么汉什么汉什么等等哈，什么汉好什么汉什么等等哈，那就表示哎从很多东西当中举几个例子来表示哈。那如果你要把所有的东西，如果你用头的话呢，好，如果用头的话，你要把所有的东西都列出来。比如说有十样东西，你用头的话，你要把十样东西通通都列出来，好。那但是如果你用呀呀那懂，你可以用两样或三样来代表，好，举个例子做代表这样子。好，那我们看一下例句啊、哦，冷蔵庫に卵や，啊、哦，错了，冷蔵庫にリンゴや卵や飲み物があります。好，冰箱里面有苹果、蛋跟饮料等等。好，那我们相信冰箱里面不止冰这三样东西哈，有其他很多东西，但是他这举这三样来做代表。好，第二个，教室に皆さんや林さんがいます。好，教室里面有皆さん跟林さん等等。好。那这里呢，他ナド可以省略，啊，他把ナド省略掉了。那看到ヤ呢，就知道他是表示列举哈，表示举例。啊，那教室里面有ミラさん跟リンさん等等哈，他还有其他的人，他只是举两个人来做例子。那ミラさん跟リンさん是人哈，所以后面用います。如果你到日本去，你想问路的时候要怎么问呢？好，我们同学看下面的例子。デパートはどこにありますか？駅の左にあります。好，百货公司在哪里呢？在车站的左边。好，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图哈，这是车站，这是百货公司。好，百货公司在车站的左边。好，第二句。タクシー乗り場はどこにありますか？駅の前にあります。啊，计程车的乘车处在哪里呢？在车站前面。啊，我们看一下这个牌子，就是计程车的乘车处。好，它在车站的前面。郵便局はどこにありますか？邮局在哪边呢？駅と銀行の間にあります。在车站和银行的中间。我们看一下这个图，邮局是这里。啊，那车站和银行的中间，好，那中间就挨打。好，请同学写一下练习 B 至5。